很厉害吃东西的，大家可以养这个海螺，看它走超快的，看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它走超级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关尼的成长日记。因为今天我要出远门，大概有4天这样子，所以我的海缸完全就是我没有去管理嘛。所以我要拍一个记录，就是还没有出门前它的状况是怎样的，然后4、5天过后我回来看它的状况是怎样子的。因为当中我有放了这个自动的滴定机啊，这个，然后自动的投喂机，还有自动的补淡水的熬水的，然后我的那个蛋白机啊，我是用 mini Q 啊，然后我是直接放在一个袋子这样子，因为我要上戏，我会参加我朋友妮娜啊，我出国一下，然后等超过4、5天回来，我会再测水质，再看我的水质有什么变化，看它的滴定机是真的有没有用啊，我直接做一个实测，我4天不出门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看情况如何。时间很快，我回到家啦。今天是礼拜6，我礼拜2晚上出门嘛，我大概有4天没有在家。我现在给大家看我的海缸，各位，那时候4天前我有拍过啊，看4天后它是什么状况。这是我的海缸，大家看到了吧？我的目前没有问题。哇，我的壁上面啊就有很多藻类啊，可以要等下去刮它了。然后我4天啊，等一下我去测一下我的营养元素是怎样子的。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哦，我的补水。淡水少了一半，然后这是蛋白机啊，蛋白机打出来的按照我有放几个，这个它就不会掉下来了。照浪运行喂食器，自动喂食器。好，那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我有放那个什么粒径压这样子。我现在开始要割了，我每次用这个刮，就刮干净啦。哇，大家可以看我这个螺，很厉害吃东西的，大家可以养这个海螺，看它走超快的，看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它走超级快各位。它很厉害吃东西，你看它走超快的，不是开玩笑。现在我就直接在刮东西啦。不错了，大家有看到我的珊瑚都打开，只有我的骨啊，因为我的骨螺在那边吃东西顶到它，操，它这边小一个，笑死。好啦，就这样子，那我现在去测盐素了。我现在是用这4个平常测量海缸，我就用3D法的来测试。那现在我就开始测试啊，过后直接我没有拍测量过程啊，过后我就看数据如何，我就直接讲出来。我测出来啦，我的数值都还不错，我刚测了，其实都 OK 啦。我的7.4啊，镁13多，13多啊，然后我的 NO3 是20啊，我全部的数值都感觉不错。所以各位，我跟你们讲，用滴定机真的是很方便，而且我已经做实验了，各位，我差不多有4天吧，4天没有在家，完全没有，我真的没有时间去看我的海缸，完全不管它。它现在还是里面的是不错的，所以我的自动喂食机啊、自动补水啊，都运行的很顺利，真的，而且每个都开到很漂亮，好不好？我的啊，我的珊瑚都打开到很漂亮。你看我的珊瑚这个变大了，因为它在这个螺，我跟你们说，真的要养螺各位，它很厉害吃藻，真的很不错。It's very nice。造浪啊，感觉全部都很不错。补水机，叮叮顶呱呱。今天就是我出门去旅行的4天回家的海缸状况，就完全就没有管它的状况分享啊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啊，或者有所帮助，或者大家如果想要了解我的自动，我都有影片啊，各位，之前我都有拍影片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它的自动到底是怎样安装，然后我哪里买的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，大家可以帮我点赞、按赞、订阅、关注哦，感谢各位观看。